是怎么炒起来的啊？人家的那个就是一个组织里面的结构性是怎么去看看，怎么去规划的？你们要去看这些东西，这些东西是告诉你们进入职场的时候是必要的东西，不是只看你们的学分。好，谢谢。那请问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没关系啊，大家有什么可以大家聊一聊，因为我们跟你们差好大一截，我们不知道他。也有我儿子跟你们一样大，我也不知道他在想什么。那个刚孙云忠老师讲过，就是有关于新加坡念书的事情啊。那就你的了解来讲啊，那我不一定就是说一定要很确实的东西，就是像我们如果说就是毕业之后到那边念研究所，它的费用大概就是你刚才讲30万台币，那应该不是指研究所嘛，对不对？你说一般就是类似我们大专生，那如果是我们毕业之后，如果有意愿，不是想要直接去那边工作，而是想要再深造的话，你觉得，据你的了解，费用大概是在什么 range？ 就是不是我们可以负担的，还是说又一样，就像来台湾刚来的时候，还要花家里大笔钱才可以继续念书？然后这是第一个问题。然后如果说不是要继续念研究所，然后工作方面的话，可以就是再讲详细一点，因为一种就是在那边毕业之后到那边念研究所嘛，然后相关的东西，然后一种就是到那边之后工作，据你的了解，然后其他的也可以知道，可以回答，谢谢。首先我先讲一下，就是大概我对这一方面的了解，只是透过我的就是我的一个学生，他是现在在工作，还有以及我的表弟现在是在念书的这2个人啊。那我在那边看到的东西就是，在那边的新加坡去念书的话，就是属于它也是有很多国立跟私立的。那私立的呢，就有很多国外的学校，像我表弟在念的那个学校它是英国的学校，来自新加坡开的一个分校。那所以说它是算是一个私立的学校，所以它私立的学校它费用是收的很贵，但是国立的学校就不是哦，国立的学校大概也是不是那么贵，大概台币1年的话，你学费大概10万块左右，所以不是那么贵。那所以说你要考研究所，那可能是要考虑的是私立的还是国立的啊，可能就是也不会非常便宜，我只能这么讲啊，是这样子。那至于工作来讲的话，很多人他们采取的方式就是以观光身份，然后进入新加坡，然后拿到他观光签的是1个月，在1个月当中有很多可以找一些中介，就是人力中介公司，然后帮你找到一个适当的工作。那他工作的，我听这个缅甸的那个他跟他住在一起的那个朋友在讲述是，他的费用是他会收你大概就是1个多月的，将近1个半月的那个中介费，1个半月的中介费，他帮你找到这个工作，是这样子。那所以说同学们不妨可以考虑，因为我们在台湾也有几个朋友，我有几个朋友，他们也是这样子，他们也是回到缅甸哦，然后再从缅甸又再去新加坡公安身份，然后再在新加坡再去找工作，然后他们在那边也工作也是不错，是这样的，都是就是从事就是属于可能就是公司里面工作吧，就是这样子，所以也可以去考虑一下，是这样。大概只能回答就这些吧。他以1个月观光身份，但他身份是合法的。当然是合法的，他是观光身份进入新加坡，在新加坡然后观光的这一段时间再去找工作。那超过1个月呢，就非法。没有你再回来啊，或者你再签证啊。我可以签证。你观光可以啊。对，这个这样子的话，就至少这同学们哈，就是也许这细部的问题可能我不是那么大了解，可是我告诉你们是一个方向，啊，对不对？可以就是毕业以后拿到毕业证书以后，可以往这个方向去试试看，去走走看，是这样子啊，不要太委屈自己，什么到餐厅里面工作那么久啊，把书是那么苦的把它念出来啊，我是希望你们这样子。当然，如果你以后去创业的话是可以，是这样。OK， 谢谢。那个。他是观光过去，他观光去念书的，观光去了之后。他们是找工作。找工作，对啊，这个什么观光申请，找工作的人做公司里面，因为他申请是嘛，有那样。不是这样的，当时属于1公安社里面几个人，让我们就可以
公司管理照业务，你这个样子。